众所周知，整个澳洲在过去几年经历了最严重的房屋短缺。自2020年8月到今年的6月份，澳洲的租金总共飙升了 39%。所以假设4年前租金是一周600的话，到今年已经涨到一周834了。这个涨幅甚至比悉尼、墨尔本过去4年房价的涨幅更高。但是在过去两个月里面，我们已经看到这个租金上涨的热潮很有可能即将结束了。今天我们就来看看 CoreLogic 最新的一些租房数据，看一看是什么因素导致租金增长放缓，以及未来短期内租金的走势会如何。所以记得一定要看到最后了。我是法兰克，希望透过理性的数据分析可以帮助投资者理性投资澳洲房地产。记得订阅这个频道，我会每周分享一些对你有用的房地产资讯。需要找我们做咨询的朋友，可以在影片下方的信息栏里面找到这条链接，可以在我们网站上面自行预约的。在7到8月份 CoreLogic 的数据当中，租金指数是持平的，显示出自疫情开始以来最疲软的租房市场情况。那虽然我们知道租金趋势一般有很强的季节性的，通常在年中冬天的时候和年底假期多的时候会放缓的，但是我们现在看到连年度趋势也在放缓了。在全国的范围以内，我们看到在2021年11月的一年当中，租金年增长率达到了 9.7% 的历史高位，到了今天这个年增长率已经回落到 7.2% 了。公寓的市场租金放缓是最为明显的，从2023年4月份获得的 14% 年增长降到目前 6.7% 的年增长了。 House 的放缓相对比较轻，从2021年9月份 10.8% 年增长高峰降到目前 7.4% 的年增长了。不过虽然租金增长放缓了，并不代表所有地区的租金在下跌了，只是增长的速度变慢了。目前大多数城市的年租金增长趋势依然是远高于疫情前的平均水平。从这个图表我们可以看到，在疫情发生前的十年里面，租金正常是以每年 2% 的速度在增长的。这个图表让我们可以看到每个首府城市的租金现状，红线是代表目前租金的年增长率，对比黑色的虚线是过去十年的平均租金增长率。可以看到，虽然五大首府城市的租金增长都在放缓，但是增长率依然远超于过去十年平均的。这里面唯独霍巴特租金增长是低于十年平均的，不过还是高于全国平均。珀斯和阿德莱德虽然租金增长依然是最强劲的，年增长率分别为 11.6% 和 8.4%， 但是也无可避免再放缓了。而当我们来看最近三个月的租金表现，放缓会更为明显了。悉尼、霍巴特和堪培拉在过去三个月甚至出现租金下跌了，这也是悉尼自从疫情结束以后第一次出现租金连续三个月下降。其他城市虽然依然获得增长，但是明显比过去几年的速度慢了很多。那到底租金放缓背后的原因是什么呢？其实有几个因素同时在起作用的，最明显的可能是租金的可负担性。要知道租金和租客的收入一定是成正比的。从这个图表当中我们可以看到，深色线是租金的涨幅，红线是我们薪资的涨幅。从疫情开始到现在这段时间里面，澳洲的薪资指数增加了 12.7%， 但是租金的涨幅却达到了 36.1%。 很明显租金和收入涨幅是失衡的，我们的收入完全追不上租金。那如果收入的涨幅有限，为什么房价却没有明显放缓呢？那是因为买房我们可以利用债务作为杠杆，可以买到高于我们收入几倍的房屋，但是我们没有办法拉动杠杆来付房租的，所以租金的效果是会更快见效。同时我们从 CoreLogic 最新的租金负担能力统计可以看得到，中等收入的家庭目前需要用到超过 30% 的总收入用于支付房租，这个比例还在明显的上涨，这是过去20年以来的历史新高。统计局一般会定义，当租金占了家庭总收入超过三成，已经属于不可负担或者很有压力了。当这种情况发生的时候，市场是很有可能会回到平衡的状态。另外也因为租金负担能力这么紧张，家庭组成模式也在澳洲出现很大的变化。 RBA 的数据就显示，疫情期间首府城市当中平均一个家庭的规模从每套房屋里面住 2.63 个人左右一度减少到 2.53 个人左右。当家庭成员分散去租房，租房的需求也随之增加，但是时至今日我们看到这个家庭规模有开始扩大的迹象了，意味着越来越多澳洲人又搬回去和家人同住，又或者是几个好友合租等等，为的就是要缓解租金上涨的压力，所以变相也让租房的需求随之减弱了。另外一个很明显的因素是移民，2023年第一季度是海外移民净流入的最高峰，
而同时这个时候政府已经采取减少新移民的措施了。从去年第一个季度净流入了165,000个新移民，到了最后一个季度已经削减到107,000个新移民，减少了 35%， 正正就导致租金上涨的速度从23年4月开始下降。那虽然目前海外移民人数依然比疫情前10年平均高出大概 1.6 倍，但是移民人数递减对租房需求的效果是即时可见的。另外一个外围的因素也包括目前建筑材料短缺，建筑成本过高，导致新房开工或者建成率都非常低，同时无数的建筑商也陆续的倒闭，导致在等待新房建成的买家们也要继续租房。而最后一个非常直接的因素就是投资者的数量一直在增加。在全国的范围内，疫情开始的时候投资者比例只有 20% 左右，在加息前那一波房价增长期间，投资者已经开始激增，到今年投资贷款的比例达到了 38.4%。 投资者多了，那就造就了市面上有更多租房的供应。那在未来一两年准备买投资房的买家们要注意了，在我们选择投资区域的时候，其中两个很重要的数据指标是一个区域的自住和租客的比例，以及目前的空置率。澳洲大范围的平均比例一般是70%自住，30%租客，也就是有接近30%是投资的。那如果你选择的区域有超过一半的比例是租客的话，其实是非常危险的。除了代表租客会有很多出租房可以选择，租金会受到压抑之外，也意味着万一出现经济危机，大量失业，出现房屋抛售潮的时候，这些区域会存在更大的风险。毕竟大多数人要选择抛售，会最先抛售投资房，而不是自己住的自住房。另外，如果你选择的区域现在的空置率已经是 3% 或以上了，特别是很多那些新开发区有大量新房供应，也是存在很大的风险。空置率现在会有进一步上升的趋势，代表你很有可能会面临减租，或者要空租很久才能找到好的租客，这个对投资者的现金流会造成很大的危机。所以我们选区的时候千万不能在这两个数据指标上面做出妥协了。如果你觉得今天的视频有为你带来价值的话，请订阅这个频道，点个赞，并且分享给身边有需要的朋友。记得适合其他人的投资方案不一定适合你。我们下一期再见，拜拜。